一名男子提着大包小包，嘴巴上还念念有词，举起了手，原来是要示意航警开门。这里是桃园机场塔台管制区。但这时，旁边一辆计程车一直往后退，只见闸门开启了，男子直接往里面走进去。随后跟上的是计程车司机，用跑的追上来。两人像是在争执，过程全被监视器拍下，这声音也惊动航警。另一只镜头，航警见状比手势呵斥，但他不管，依旧往前狂奔，三人追成一团。该名男子最后在草丛旁边被压制。事发就在23号下午3点多。原来这名男子搭计程车从中央大学附近到桃园机场，准备搭机离台，因为不想付约500元的车资，以为进到管制区，小黄司机就拿他没辙，最后被员警一擅闯管制区，当场制服。塔台管制区为国家关键基础设施，进出管制区应接受检查。违者处新台币5000元以上25000元以下罚款。塔台属于航空交通管制塔，是监控管制飞机起降的重要基地，一般人是不可以随意进入。只是航警以为是内部人员才会协助开门，但经过这栅栏后，其实还得到岗哨验证身份才会放行，所以陌生人并没有闯进机场塔台里。但男子为逃付车资异想天开，跑进管制区，这下除了500元要付，现在又多加一笔至少比车资多10倍的罚款，实在得不偿失。三立新闻张玉杰、胡家珍投。